希望呢，香港的市民，尤其年轻人，能够看得到，就是未来发展，我们一定要更好的融入国家的发展大局。所以，要促进双方的交流，能够令到年轻人对国家的发展更加了解。我相信香港年轻人是有一个很好的判断力的，也有自我的决定，所以能够让他们看到国家的发展今天是怎么样，就能够认清楚他将来发展的方向是一定是背靠祖国面向世界，是一个最好的定位。我们未来的发展，尤其香港跟深圳的发展呢，还是需要一个错位发展，优势互补。这个说法呢，主要就是在深圳在科技一些服务业跟创业方面做得比香港更好。香港是在金融、航运、贸易这些方面做得比较好。深圳要走出去，很多时候能够借助香港跟国际接轨的平台。香港要发展科技和创新服务业呢，也要利用深圳这个发展的成就。但是我相信呢，香港人是有活力的，香港人也有一个拼搏的精神，所以现在黑暴已经告一段落，有了这个社会的安定了，我相信疫情总会过去。过去以后呢，我们会重新再出发来发展香港的经济和社会民生。